有最多人先点赞的问题，在待会 Q&A 的时间来回答。好，那我们下一位是在是负责澳门民间投票的周廷熙。那他作为一个社会第一线参与者，还有技术人员，其实他从2014年开始就一直希望可以透过投票这件事情，让澳门的人能够关心政治，和相关跟他们生活有关议题。那我们现在就先看他这边的影片分享。跟大家报告，2019年在澳门一个民间投票失败的经验。这报告分为三部分，首先我会在技术角度讨论投票程序的设计及防御，之后在政治角度讨论投票遇到的威胁及结果，最后再分享总结经验。我叫周廷熙，我的背景是跨领域的，我是技术人员，也有多年参与人权工作社运的经验。2017年我移民到欧洲，现在是德国一家大学的博士生，主要工作是开发数位媒体研究的工具。投票是一个很和平的展现集体意志的方式，但是今年在香港和澳门的民间投票活动遇到越来越大的挑战。澳门一系列的民间投票都是被香港的民间投票活动所启发。香港投票有很多的国际媒体关注，但一般来说，国际媒体对澳门公民社会的活动不太感兴趣。这里列出了澳门的投票的技术部分，都是主要由我来负责。在政治的部分，除了我现在报告的2019年的投票之外，其余的澳门的投票，我同时也是当时主办单位的负责人。在2014年的澳门民间公投，是罕有能够得到国际媒体关注的澳门争取民主活动，投票人数不到10000，看来很像很小，但是以澳门的人口以及澳门公民社会发展程度，已算是很好的成绩。但2014年的民间公投遭受到的打压的力度不小，中国中央政府驻澳门的机构罕有发表声明指控民间公投违法，包括本人在内共有7个人被警察拘捕。而当年民间公投是非常严谨的，对所有的投票人都有认证身份证资料，投票得出来的数字有很高的可信度。在2019年，澳门再有行政长官一人选举，又是办投票的时候了。投票发起组织是新澳门学社，学社是澳门一个重要争取民主的政治组织。我曾经是学社的理事长，但我在2017年已经离开了。我本次是以外部技术提供者的身份参与投票工作，在法律上跟政治上是由新澳门学社在澳门本地作为主办机构负责。此次报告也只代表我本人，不代表发起组织。吸收了2014年的经验，大家都想在安全及低风险的环境下举办投票，所以要减小活动的政治争议。所以这次活动不叫公投，也不收集身份证资料，改为只检验澳门本地电话号码。命题也不设置特首候选人，只问是否想要真普选。我接下来说投票程序的设计。虽然本次投票不处理身份证号码等敏感资料，安全风险应该比2014年低很多，但设置上的安全考量仍然以假设投票有在处理敏感资料，同时也考量结果计算要比2014年更加透明。投票程序的逻辑可以很简单，好像这里几行都为程序码一样，先检查了你投票了没有，如果没有投票再让你投票，是不是有需要在设计上想太多了？当然如果设置这样简单，很快就会出问题。第一，一定要记录及管制同一个电话号码或者身份证在一段时间内尝试通过验证的次数，这个逻辑很普遍，我想也不再需要再太多的说明。第二，资料储存的时候要在不同的层面也有加密，万一其中一层出现安全的问题，也不会对整个活动的安全造成影响。加密有3条加密钥匙，
如果遗失了任何一条的钥匙，资料就不可恢复。第三，无可避免的要认证澳门的电话号码，要经过澳门的电信网络的短信服务。澳门很多人只有安装微信，所以我没有办法依靠 WhatsApp 等较安全的平台来进行。我只可以做的是透过澳门以外的电信上发出认证信息，以及不断更换发出者的号码，以防止阻折。之后我们发现外地的短信没办法传送到大概 17% 的澳门电话号码。澳门的市场很小，外地的电信商也不紧张去及时的处理问题。最后我只好加入后备的发信机制，如果透过美国的电信商发信短信没有成功状态更新，就再透过澳门本地的数据机发出短信。第四，要比2014年增加点票的透明度。每人投票之后都会看到一个查询码，之后可以在公开的选票资料当中查到自己的一票有没有被点算，而每笔的投票记录都跟上一笔的投票记录有加密算法上的联系，形成一条链。再配合在投票开放期间每两小时在公布投票人数，同时也公布累计加密摘要，外界可以在投票结束后独立核实主办方公开的选票记录是否与投票期间所公布的加密摘要相符，计算是否正确，以确定资料有没有曾经被修改。接下来我说说在技术上受到什么攻击以及怎样防御。第一，攻击者扫描是否有已知的程式的漏洞，因为我们的投票程式新兴开发，不是基于现有的 CMS， 这些操作对我们都是无效的。大家看到右手边的记录的简体中文字，都不难猜到攻击来源了吧。第二，程式原设有重新寄出短信的功能，但是之后取消了。当中发出次数的限制的功能，我以为存在，但是其实没有启用。所以其中一个点被发现，可以向同一个电话号码不断发出短信。好运的是，攻击在一个半小时之内就被发现，即马上被处理掉了。但短短一个1.5 小时之内，导致短信发出的资金被额外消耗多大概台币5000元，但这个数目可算是所有攻击所做成的唯一的实质损失。问题解决之后，我想不要让攻击者知道问题已经解决，想让他们以为这攻击继续有效，我故意让请求维护的状态仍然显著成功，加上当时攻击的速度是很低，每秒只有一个请求，所以我认为可以接受，就放任无效的攻击继续来，目的是要消耗他们的时间，减低他们改变攻击的方法的机会。要封锁攻击 IP 地址的是做不完的，因为攻击者在不断转换不同国家的网络出口，所以我就不再做发现一个攻击 IP 地址就封一锅的动作，我集中在收紧网络的流量限制。这里显示的是投票一开始所设定的网络流量限制，最初的设定很宽松，我抱歉没有把最终的设定的截图保留下来。这种放任无效攻击的策略，不排除达到了消耗对方时间的目的。我相信假的成功状态令攻击者以为同一个方法继续有效，攻击者在15天内将同一个无效的攻击从每秒一个请求弯弯地提升到每秒260个请求，但在这个情况下，放任策略不能够长久下去，因为
Cloudflare 对来自新的 IP 地址的高流量要几秒钟才有反应阻折，投票程序也不一定能够阻折 0.5 秒内的高流量，伺服器几乎同时处理多个请求，所以每个请求在写入资料前的检查没有超过限制，但是在一同写入之后就发现超出了限制。在这里的高并行问题实际上对投票的安全及完整性没有影响，因为认证及之后的请求都不能够成功，但技术上算是小小的突破了我设定的限制。高并行问题是有方法处理的，但改写程序的时间成本很高，所以最后我决定放弃放任无效攻击的策略，要求澳门以外的 IP 地址执行浏览器运行 JavaScript 的检查，一实施之后攻击就停止了。在防守工作当中，我有一些有趣的观察。第一，中国工作者也是按类似996工作制上班，996是中国科技行业剥削的代名词，意思是早上90上班，晚上90下班，一个星期工作6天的季度。我发现攻击来源的 IP 地址只有在中国时间早上10至晚上10才有变化，我猜这段时间就是他们的上下班时间。我身处在英国夏季时间，可以在他们下班后我先阻折他们不再改变的 IP 地址，慢慢再分析记录，再决定下一步怎样做。换句话说，我与工资者有7小时的时差，对防守是有优势。观察二，设计要想办法平衡安全与易用，比如说常见的选照片 recapture 对我们来说可以很简单，但对老一辈来说可能很难，使用者失败太多次会觉得很沮丧。这是义工真实所反映的意见。图灵测试是一个很重要的关卡，来防止自动程式干扰，未来可能要找一个更好认证人类操作的方法。接下来到政治层面的威胁，也是2019民间投票失败的直接原因。在投票开始后两天，投票主办方作为政治团体有机会跟澳门特首唯一候选人柯一诚见面。我虽然无缘参加会议，但根据可靠的消息，柯一诚回应学社代表所提出普选的问题时，主动提到学社正在举办民意调查，何医生叫他们好好的做。这样看来，未来特首对民间投票没有问题，则与2014年不同，但是否投票就在政治上安全呢？中国这次没有公开在媒体要摸跨民间投票，但是在澳门多个的微信的聊天群组当中，宣传民间投票的借站就被扭曲成为在支持香港的示威活动。补充一下背景，澳门的主流民意是反对香港的民主抗争运动，澳门人担心香港的风气会蔓延到澳门，所以在澳门的环境下，把支持香港的帽子套到普选特首民间的投票的头上，算是有效的抹黑，可以引起民众反感。在多个宣传投票的街站，出现主办方的工作人员被指骂，甚至被暴力退装的情况，所以到了第二个星期，主办方就取消所有宣传借站。虽然网上投票算顺利进行，对投票城市的攻击也停止了，但是投票最后还是不敌中国强力出手。主办方有核心成员因公事要到访中国大陆，人到中国大陆之后发生什么待遇，我就不方便在这里报告，因为主办方很不想再提这件事情。但我可以总结说，中国提出两大诉求，要马上停止投票，以及要取消原定在特首选举日举行的民间投票结果发布会。
为什么呢？这是跟香港有关。如果在澳门特首选举日有另外一个要求普选的数字跑出来，会令外界觉得澳门的民主声音跟香港的民主运动连成一线。而在2014年，很多国际媒体都报道了民间公投的数字，来对比官方特首选举中候选人的得票数字。在这个时间表可以看到事情发生的经过。技术上来说，投票在开始的四天，公职姐就发现投票程式限制发出短信规则的小问题。在处理完之后，无效的公职在四天内可以升职到产生高并行问题的情况。最后我放弃了放任无效公职的策略，在收紧反法常规则，公职就完全停止了。在政治上来说，澳门为了特首在会面时没有反对民间投票，但是此伏中国决定打压，取消宣传这单是不够，中国想要尽办法杀停投票，最后投票要提前结束，原定的发布活动也取消，改成低调用新闻稿发布处理。结果有近6000人投票，绝大部分赞成进普选，投票记录的数据现在还可以公开下载，只要主办方一天还没有将这个网站下架的话。我观察这一次的打压的方式是很低调，但是很有力度，我猜想目的是要避免引起更多的关注。比如说为什么没有大型的 DDoS 攻击了，可能是会很容易引起国际媒体的关注，所以在技术上他们使用更加花时间成功率较低的攻击策略。在政治上，虽然没有2014年高调妖魔化投票，但透过社交群体煽动民众向宣传这张出手，在没有达到目的时就挟持人质。无论如何，提早结束投票、取消发布结果的活动影响是很深远的。澳门公众媒体在未来对这类的民间投票活动将会失去信心，很难在短时间内在澳门再办投票。最后我分享一下学到的经验。在技术方面，吉德保奇的做法是不介意发信息将投票程式过度设计，提供更加多的保护。此外，技术人员在外地远端提供技术的资源，不受到本地环境的干扰，也是对投票资料安全保护的一个重要的部分。但是也要在思考的做法，放任无效的攻击，让公职者以为无效的攻击是有效，是否会引起更加多的问题，要在研究及证实。在活动的组织方面，投票开放的时间比以前拉长，初衷是有更加多的时间去宣传投票，但开放时间一长，打击的一方就有更加多的时间去操作打压及改变打压的策略，令到投票活动的打击面增大。另外，投票主办方的决策层的硬性也是关键的因素。2014年我是被澳门警方拘捕，当局还算要根据澳门的司法程序跑，但当人踏出中国大陆之后就没有规则可循了，所以主办方有多少的决心要办好投票活动，成员有多少的安全警觉性，最好事前有所思考。在个人方面，层次的开发保护的工作要花很多的时间。其实2019年的8月我是在忙法律硕士论文的时间，本来计划只抽出2个星期来帮忙处理投票的事情，但是最后被人又抽4个星期的时间。投票宣布结果后，距离我交论文只有10天，但是还有40%没有完成，所以呢，如果有事要忙就不要跳大坑了。还有因为组织上我是主办方外部的人，但我在这个投票活动有重要的角色，虽然大家合作了这么多年，但面对重大位置的时候责任不清，就可能令建立多年下来的互信瓦解。
所以我在2020年在跟学社有合作项目的时候，就事前跟学社签订了很长的书面协议。签白字黑字的协议不一定能够令人舒服，但在重要的工作上我认为是有必要的。澳门还有下次投票吗？我认为短期内难有机会，除非投票命题是很无聊。宏观一点来说，香港还有没有民间全民投票都成问题了。香港在国安法的实战之中，法律的可预知性已经被严重破坏，什么是合法，什么是违法，都可以是当局说了算。在2019年发生太多事情，单靠我的记忆不一定准确，所以我翻查了当时大量留下来记录来准备这一次的报告。我真的很希望今年可以亲自到台湾来跟大家见面报告。上两届的 G0 Resummits 我都有到现场参与，但可惜今年武汉肺炎的疫情的关系没有机会。有问题我们可以在接下来的远端连线交流，谢谢。好，我们谢谢那个 Jason 周廷熙非常那个实际实在的经验分享。那现在 QA 时间，那个远房亲戚实验室的人要一起上来吗？对，那就是他的分享，我觉得就是整理的非常的完整，然后而且把实质很第一线会遇到状况直白的讲出来。我想在这边很多喜欢跳坑的人应该都对于那个建议很非常感同身受。那关于刚才就是澳门投票的经验啊，也欢迎大家可以把问题打在 Slido 上面。那今天在 Slido 上面已经有了非常多的问题，那我们会先选两个针对远房亲戚实验室的问题来做回答，然后再看待会还有没有时间可以做不同面向的讨论。好，然后现在对于远房亲戚实验室这边的问题，第一个是想要问的是我先回答另外一个讲者想要问你们问题。他说你们怎么决定二进制的组合编到 AGCT 的哪一个？那我觉得这可能相对比较好回答。技术上来说，我们尝试几个不同的做法。那因为在二进位制的编码本身已经经过混淆了，所以怎么样对应到 ATCG， 严格来讲是对于那个讯息可以被破解的强度，那个讯息编码的强度没有太大的影响。所以我们在决定要怎么对应到 ATCG 的时候，考虑的其实是基因的载体哪一方的问题。因为 ATCG 它并不是数位的讯号，它是化学物质，所以它们不同的氢键还是不同氢键之间间接会影响到那个基因转殖的操作上面的容易的程度，所以我们必须要避免某一些特殊的序列。那主要是列出那一些特殊的序列之后，经过一些尝试，找出一个可以减少那些会制造问题的序列的做法。那下一个对远房亲戚实验室这边问题是，编码要带有混淆性，就是不容易破解的原因是什么？可是然后阿拉伯界中的敏感词容不容易被拦截与破解考量有哪些？我刚刚特别讲它是一种混淆，是因为我刚刚说了，我们用的演算法叫做 Enigma， 它是一个很有历史的演算法，而且它当然在历史上有名的过程就是它被破解了，所以我们使用这个混淆的技术，并不是强调它的隐秘性，因为它本身是一个容易被破解的编码，但是一定的混淆还是有实际实用上的用途的，因为我刚刚说我们现在惯常用的二进的文字讯息是万国码，万国码通常会有2到4个 byte， 然后所以它的前面两个 byte 通常会有一些很明显的特征。那如果我用一个很单纯的从byte order， 然后对应到 ATCG 的单纯的编码程序的话，到时候基因如果有人真的想到要把那个 ATCG 的序列取出来的时候，他很容易用肉眼就识别出特定的 pattern， 特定的规律。那个规律可以帮助他还原我们的那个
二进位到 ATCG 的直接的编码，所以我们的那个编码不能够用的那么单纯，那会让基因的编码有太多很容易肉眼辨识的特征，所以一定的混淆还是需要的。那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就选了一个带有一些历史上的意义，而且能够达成一定混淆效果的编码去做一个中介的转移。那我们现在先把问题再回到那个 Jason 周廷熙这边。那其实现在第一个问题是，网络上好像几乎查不到2019那次投票的资料，是比如说选择已经自主选择保持低调，还是相关资料其实有被打压抹除？好啊，谢谢这个机会在这里回答问题。其实澳门的公民社会很弱，所以就很多的东西都没有人很主动的做。但是很老实说，你现在见到的2014年的维基百科的页面，其实也是在我请求一些很熟悉维基的人去帮忙来写的。如果我不叫他们做，他们也没有这个很大的动力去做。而且他们在做个页的时候，他们也是开一个新的使用者来写，因为他们害怕如果用他们本身用的名称可能被别人知道有自己参与。所以你看到这个这个效应是大家都很在害怕，这个是2014年的情况。但是2019年为什么没有了？因为都是这样说，因为澳门的公民社会就是很弱，你就是没有太多人去针对澳门的公民社会的活动来做这个记录 documentation 的工作。这个工作我要看在将来可能也要请就是这比较熟悉维基百科有不断有贡献的朋友来帮忙，看他们有没有兴趣去写。但是一般就是很荣光很一般来说就是他们在澳门的维基百科的贡献者没有对澳门的社运有很大很大的兴趣。这是我们发现的，比如说在2014年澳门另外有一个很大很多人参与的这个社会活动，我们就看见他们的在维基百科的条目的内容其实也是很不足够，所以这个真的没有对，就是澳门的本身的公民社会很弱造成你现在看到的情况。但是另外还有一个因素是主办方现在也很不想再提2019年投票这件事情，所以他们也没有这个动力，也没有更加没有这个动力，也不想再太多去提这件事情。但是我觉得是有这个需要把当时学到的经验跟大家分享。好，那谢谢 Jason 的分享，因为我想他刚才分享也让我感觉到，就是其实你把希望做到什么事放在单一个人或单一团体，其实在那个打压的环境下对他们压力都很大。那应该说是希不希望有各种甚至不见得是澳门当地人，就是不同社群的人都可以一起来协作，或者把这些记录资料保存下来，可能才会看到有更多未来奠基在这些经验上持续的下一步。那接下来有两个对于 Jason 这边的问题比较相似，就是比如说他们会问说，哎，为什么跟香港比，澳门参就是民众参与社会议题的那个动力感觉弱蛮多的。那除了像对于政治参与这些比较敏感议题，那有没有关于像其他那个LGBTQ 啊等相关的议题有澳门当地的团体或民众有兴趣，或者是曾经有过什么样的行动？如果你是问 LGBT 话，你就问对人了，因为我是澳门第一个 LGBT 这个组织的发起人。我个人也是澳门的选举历史以来第一个出柜的一个参选人。这是澳门的公民社会的真的很弱，所以这是在做工作的话还就是很一些敏感的工作，其实的做的人也是不多。但是在澳门一些的比较软性的一些的主题，比如说一些环保啊，一些的城市规划，就可能比较多人来参与，一些的动物的保护就比较多人来参与所以就一些很比较这些敏感的政治议题的参与的人就不多。
好。还有就是我在回答，就是跟一个很重要很经常很多人所问到的问题是，澳门跟香港的公民社会有什么不同了？就是这个是这个很好的问题，因为的就是这个就原因很多，但是总结来说就是对这个自由自主的追求，这个跟香港不同。澳门的这个核心的价值核心的价值在居民他看中国是看成一个就是那个父母的官员的角度来看，比如说在香港的这个中国中央政府驻这个香港的联络办事处，以前是一个社会活动的一个热门地点，对去那边去香港的中联办示威的人都是反对中国政府的，但是在澳门的中联办也是一个示威的地点，但是人到那边示威是请求中国政府去帮忙他们解决澳门的问题，这个是两个相反的，但是很总结来说是大家对自由自主的这个追求的概念是不同。我也有写过一篇，就是大家可以搜寻一下，叫不要变成香港啊，就是台湾澳门的两极的解读的一篇的文章，我有兴趣啊，就是有时间我可以再发出来，大家可以再参考一下。好，那我们其实还剩最后大概五分钟，其实有一个问题虽然没有在最 top， 但是我觉得这个问题可以对 Jason 和对庞清一实验室都可以想，就是有没有可分享的加密攻防秘辛呢？因为我觉得其实两个人做的案子有点像是相似，对我来说就是在怎么样在那个略过审查监控打压的情况下传递资讯，然后同时还希望唤起民众对这个议题的参与或讨论。那首先就是对于就是加密攻防，就是怎么样略过打压手段去传递讯息，大家有没有更多的想法？加密攻防听起来是我的这个环节的内容，但是因为我们的这个编码还没有正式的发布出去，那些种子也还没有传布出去，所以没有实际上发生的加密攻防。但是我觉得其实克军在研究关键字相关的资料的时候，他就看到了很多文字被变成关键字的过程，这或许可以类似的分享这样。好。这是我对于我来说呢 ，sorry， 是不是现场还要回答？对，要不然你先。好，我会觉得说，其实现在的言论审查其实是非常非常的细致，而且它可能已经进入商业模式的方式来进行了。比如说以台湾最近来讲，就是很多的游戏，尤其是中国厂商制作或是经营的游戏，它都会有很多的言论审查机制直接进行在那个软体里面。那如果你发言了特定的文字，就会被删除。那甚至有一些日本的那个 VTuber 的那个虚拟主播部分，它也是一样会有言论审查部分。那这些东西都已经深深的在我们的整个体系里面。那台湾很像已经不能被排除在外，你不能把它当作它是不可能发生或是没有发生的事情。那危机上面的攻防战也是非常非常的激烈，所以这些都是已经发生。那很多人可能还是会觉得说那个东西跟我没有关系。那我们这计划本身也是有一种倡议的作用，就是让大家意识到它是真实存在，而且是各个方面，包含在性别、环境、人权各个方面都在审查这样子。好，那 Jason 这边的意见。首先是没有一个的绝对的加密最好的手段，你所采用的加密的方式都是要根据你所面对的叫 threat model， 你现在所面对的威胁的这个模式是怎么样，你要使用一个适合的方法来回应你所面对的威胁，所以每一个问题都有不同，你在每一个关键所采用的手段也是不同。但是根据我个人的一些小小的经验是，可能人的因素很多时候比技术的因素比较大，很多时候是人对于安全的意识不够，比如说一些人的口比较说，他们你可能请他忍刻一些酒，他们就很多秘密都说出来了，很多时候人的口都不能够守这个秘，所以我很多的根据我的自己的一些的经验就是人的因素被打破的这个成功率会比
纯粹就是看技术的层面比较多，但是这个一定要看就每一个你就针对的问题，它的 threat model 是什么，你才做什么回应的工作，但是你的回应不只是要解决技术上的加密，还要再管理好在人的这个环境也要处理好。好，那谢谢两位团队的分享，两位讲者的分享。我们现在时间到，所以要换到接下来两位讲者。那就是刚才还没有回答到的 Slido 问题，或许讲者是不是可以直接在 Slido 里面打下来回复？那比如说，就是如果大家对 Jason 这边讲的议题有更多提问或意见，也欢迎都留在 Slido， 因为那边都会留下记录。那我不知道 Jason 还会不会想要再做下一次的投票。系统，但是如果或许刚才你提到了一些提问或困境，如果这边 GDV 社群或其他社群的人有想法，也欢迎可以留在 Slido 跟 Jason 这边参考。好。